嗯，都是大块的肉，这味道可真没着啊，我若拿出肚包肉和肉肠，阁下怎么应付我？还有这个风景，哦吼！秋天的天气凉飕飕，吃点肚包肉热乎乎，那不挺好吗？嗯，肚包肉、肉肠冷水下锅，嗯，再放肉肠，嗯。 再放点葱，再来一块儿，再放点姜。黄豆料这么大的猪肉大量人放点儿，滴滴盖上锅盖，煮它一个小时就行了。好，谢呀哥。那我疼了。肚包肉肉成熟了，快拿上桌。我们开始吃吧。嗯。我们的肚包肉肉肠，再撒上这个香菜，味道肯定没治了。 嗯，都是大块的肉，这味道可真没着啊！嗯，这味道感觉上了那个，<laughs> 那我挺好嘛，拉丝呢。嗯嗯。姐夫，这味道非常适合我的胃。嗯。 给大家切开一个看看，看我们的肚肉都是大块羔羊后腿肉，而且羔羊肚子，味道特别好吃。来蘸点这个草原韭菜花，再蘸点辣椒酱，我爱吃辣椒酱，少蘸点儿。而且我们的肚子肉瘦肉多，肥肉少。嗯，哥，我吃个肉肠。嗯。 这肉肠里边都是大块瘦肉啊，嗯，这味道刚刚都都不知道那我挺好。我也尝尝这个肉肠，嗯，看这肉肠，都是大块瘦肉啊，而且肯定香。那小姨子尝尝肉肠。 还得是羔羊肉，嗯，是不是？是不是非常适合你的胃？哥，羊群来了，嗯，你们慢点吃啊，我出去捡羊，嗯。嗯